城市的生活太卷，田园的生活吧太孤单。你有没有曾幻想过想去那么一个地方，既有城市灯火又有田园般的生活？ G'day， 你好朋友，我今天要带大家参观我所生活的城市珀斯。你以为我们在一片树林里，其实热闹的珀斯市中心就在我们旁边。你以为我在繁忙的都市里，其实我正走在悠闲的天鹅河边上。你以为我在河边散步，其实你只要转个身就会看到印度洋温柔的夕阳。这就是我们美丽的珀斯。